挺好。这个就可以用这个胶是吧？ How about the child? Is okay? Child is okay? Yes, yes. With glue? Yes, yes. For the glue, yes. 可以用这个胶是吧？可以可以，对齐。它这有海绵，到时候会两边会挤紧哦。是的呀。上是不是？这个我的手。你们这好，这个卷起来。手势我们手势没来。他这个要不要？他以后如果用这个机器的，他要不要把这个口要开大？要不要开口？要开口。不然的话，接到后面的时候就会。再开大一点点。开大一点点啊。开大一点点，它就免得它这个是一个圆的嘛。因为机械的力量和手的力量是不一样的。它现在不还有吗？可以。是蛮好的呀，其实。其实摘好了是蛮好的。